弟兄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6年7月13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139篇第1节、92节、23节到24节。出埃及记14章第9节到25节。马太福音第7章15节到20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感谢。感谢这个字，这个词有正面也有反面的意思，有监督也有看顾。上帝看顾是常常的，是每一日的，是无时无刻的。特别是当人拄着急难的时阵呢，上帝必定会来监察看顾。出埃及记14章第9节到25节记载着一个用人的角度无法度完全了解的情形，就是前要起路，就是因拄着红海的阻挡。后壁有追兵法老王的精英部队来捉，迄种的情形会通讲是走投无路啦吼。但是呢，当以色列人认为讲无有盼望的时阵啊，上帝在监察因，并且施行拯救。埃及人对入因，埃及王所有的战马、战车、马兵及军队，伫比哈西洛头前，巴力西分的对面的海边，以色列人得赢的所在，入着因。埃及王瓦军的时，以色列人一个看到埃及人入来，就真惊，哀求上主。因甲摩西讲，是埃及无蒙地，恁才带阮来到伫这个死无的旷野是无？你是安怎安尼对待阮，带阮出埃及？阮伫埃及敢无甲你讲，莫插阮，出在阮服侍埃及人，阮宁可服侍埃及人，比死伫旷野较好。摩西甲人民讲，毋免惊，徛好在，看上主今仔日安怎来解救恁。恁今仔日看到的埃及人，一定永远袂阁看到。上主要为着恁来交战，恁着安静。上主对摩西讲：“你是安怎伫我后叫？就叫以色列人向前行。你举拐啊，伸手指海，甲海分开，以色列人会行伫海中，伫行大地。我要互埃及的人的心意，要互因对恁落去。我要拍败埃及王甲伊的全军、战车、马兵。”显出我的荣耀。我拍埃及王甲伊的战马、战车、马兵得着荣耀时，埃及人就知我是上主。上主的使者本来行伫以色列大队的头前，迄时闪去因后面，分条嘛对因的头前闪去伫后面，来伫埃及营甲以色列营的中间。埃及营乌云搭咧变做黑暗，毋过以色列营暝是有光，两边规暝袂当接近。摩西伸手指海，上主互真强的东风来吹规暝，互海水退去，海成做大队，水分做两边。以色列人落海行伫大队，水伫因的两边成做墙壁。埃及人对入因，埃及王所有的战马、战车甲马兵，拢对因落去伫海中。到天要光的时，上主对云条甲火条的中间落去看埃及的军队，拍乱因的队伍，互因的战车的链仔夹条的行袂去。埃及人就讲：咱赶紧走，离开以色列人。上主为着因来拍咱。耶稣基督提醒军队正着爱提防遐的假先知，因外表看得真温和、真良善，但是实际上可能亲像妖虎共款，准备要来掠羊。马太福音第7章15节到20节，耶稣基督嘛强调，基督徒的生命着爱会通成做迄个结好果子的好树，因为上帝拢咧监察。将迄个歹树甲伊斩除，等你火年甲伊烧。所以基督徒不但爱识字，毋通受骗，
搁较是爱活出美好的见证。着封闭过先知因来恁遮外表真像绵羊仔，内面却凶恶，真像豺狼。恁会当对因的果子来捌因，兼会当对刺皮挽葡萄，还是对一个挽无花果。安尼好树结好果子，歹树结歹果子；好树袂结歹果子，歹树嘛袂结好果子。袂结好果子的树，拢得甲伊撮起来，迄落海。安尼恁会当对因的果子来捌因。诗篇139篇第1节到12节、23节到24节。上主啊，你有感谢我，捌我一举一动你拢知。对真远你嘛看出我的心思，我行路，我休困，你拢在看。我的所行所做，你嘛拢知。上主啊，我还袂开喙，你已经知我要讲甚物。你对我的前后照顾我你亲手保护我。你的知捌遐尼奇妙，遐尼关心，超过我会当了解。去倒位我才会当逃脱你，走到倒位我才会当逃闪你。我若爬上天，你嘛伫遐；我若落阴府，你嘛伫遐。我若天色飞去日出的迄边，也是歇伫日落的即边，我就若伫遐，你的手嘛会引带我，你的正手嘛会扶持我。我若求黑暗甲我惹空，叫暗暝甲我惹早，对你来讲，黑暗无算，这是甚物？暗时亲像日时和光，对你来讲，黑暗甲光明拢同款。上主啊，求你感谢我，知我的心思，考验我，知我的意念。求你指点我，互我无歹行为，带我行永远的道路。恳求上帝帮助我伫生活中间会当谨慎，无容易受骗。搁较爱积极来活出基督的样式，结出好的果子来见证主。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